今天早上有一个用户啊，是我们3年前的一个付费用户，他用微信跟我联系了。他说：“岳哥啊，我现在打呼噜影响老婆跟孩子了，后来宝宝也出生了，这个是不是要用个呼吸机啊？”其实啊，我们这边做了将近10年了，这类用户每年都会碰到一些的，自己没症状。您说他白天嗜睡也没有，高血压也没有，夜尿频繁也没有，但是最主要的问题就是严重影响老婆跟宝宝，现在已经分房了，因为没办法睡觉啊。那这种情况呢，要不要用呼吸机呢？我觉得呀，这个要看程度。如果说啊，年轻夫妻啊，你分房，这个是对婚姻是有影响的。大家都是成年人了嘛，是吧？你两口子不在一张床上睡的，连个话也没得说，这个肯定是影响婚姻质量的。所以说呢，如果说已经到了这种地步，都到了分房的情况了，我认为呼吸机你能搞就搞一个，能带住，那就解决你的问题了呀。其实我们在2016年刚刚成立的时候，就碰到过一个用户，刚结婚，小两口，这老婆就试了市面上的很多这种耳塞，没用，那打呼噜声音跟打雷一样的，搞得人家这女的就受不了。那小伙子们也很无辜啊，小伙子是什么症状都没有，这种情况不需要去医院，铁定是正常的，肯定没有问题。后来他就买了个呼吸机，先去网上买了一个国产的啊，声音大的不行，受不了，呼噜没了，但国产呼吸机的声音搞得他老婆又睡不好。后来用了我们的进口的呼吸机，完全没有问题了，这个问题立马解决了。所以说这个问题呢，也不是个小问题。如果说都分房了，要我说赶紧去弄一个呼吸机啊，个小东西嘛，是吧？几千块的一个小东西，但是可以解决一个大问题。早些年还有人因为打呼噜还离婚的都有呢，多傻呢！但凡动点脑筋都不至于啊，搞个呼吸机就完事儿了呀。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